就算判了120年，我女儿还是回不来。你要对死者承担什么样的义务和责任？我们几个丫头还是不舒服吗？土豪哥朱家龙前年卷入 W 命案，导致一条人命骤逝。24日被高院依转案未药致人于死罪判刑10年。朱家龙，人判10年，你接受吗？前年12月，土豪哥心情郁闷，找来酒店经纪洪顺燕、铁工厂小开蔡义学等人在 W 饭店开毒趴，由药头江哲伟、张子毅无限量攻毒，并叫来传播妹一起嗨。土豪哥中途有事先离开，之后就对派对内的状况置之不理。哥，出事了！有人玩过头了。真假？4天耶！就算有人警告出事了，但土豪哥还是没中断毒趴，让事情越来越严重，导致郭姓女模因混用多种毒品出现异状。洪顺燕、蔡义学见状，没有将她送医，反而找秘医来打排毒针，最后害她丧命。法院一审认定，三人其实都知道在场试用毒品的人有身体不适，但却没有及时的阻止、防止这个结果的发生。二审29日判。